化简 log 一五为底，25的 x 次方除以 y 的对数。下面讲几个对数运算性质，这个表达式的确需要化简一下。取对数的这部分式子看起来比较复杂。首先应该想到的是，这一个对数运算性质，假设已知底数为 x，log 以 x 为底，b 分之 a 的对数等于 log 以 x 为底 a 的对数减 log 以 x 为底 b 的对数。那么这里的25的 x 次方除以 y 就可以化简为，根据所列的性质，log 以5为底，25的 x 次方除以 y 的对数等于 log 以5为底，25的 x 次方的对数减 log 以5为底 y 的对数。现在这部分看来还可以再化简，这里用到的对数运算性质是 log 以 x 为底 a 的 b 次方的对数等于 b 乘以 log 以 x 为底 a 的对数，这里的指数可以移到前面，如等式右边，所以这部分可以写成 x 乘以 log 以5为底25的对数，减 log 以5为底 y 的对数。这一步很有用，因为 log 以5为底25的对数很好算。这部分表示，五的几次方等于25？答案应该为五的二次方，所以它化简为二，那么就剩下等于二乘以 x 减 log 以5为底 y 的对数，化简完成。